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你这样我出去会有幻觉，是吧？好像感觉自己挺红似的，但是我自己分析了一下，跟人家真正的明星啊，还是有差距。真的，我们拿一个真正的明星举例，比如刘德华吧，啊，你比如刘德华坐地铁，你让别人看见了，就说呀，刘德华，你还坐地铁啊？啊，我去坐地铁。呀，李诞，去哪儿啊？还是有差距啊，还有差距。第三季吐槽大会延续我们的传统。请到的咖依然不大，是吧？提到的咖永远很大，啊！过去这一年呢，发现娱乐圈的朋友们好像都很喜欢吐槽大会，啊，每个人见到都说啊，李诞，你们吐槽大会太好笑了。时间长我就明白了，咱娱乐圈是真虚伪，啊，是吧？这还问我说，你们吐槽大会第三季都请谁当主咖呀？那我既然加入娱乐圈了，自然也变得很虚伪，说请您呀，啊，没有您，我们吐槽大会第三季没法开始。大概呢跟40多个明星这么说的，只有一个新闻。这个呀，就是我们平时收到那种群发的诈骗短信，对吧？都很费解，说这么弱智的东西那谁会信呢？哎，你看是吧，顶着他就是总有老年人会信，总有老年人会信。你所以你发给我是随便问一下看谁会回是吗？嗯。回到吐槽大会很开心，对吧？出去录节目到处装孙子，然后跟谁都客客气气的，除了装孙子还得装儿子。你看人袁弘来录节目多凶残，胸口写一个带的。我就在节目上跟张歆艺认了个干妈，你看他多自信，干妈是张歆艺，干爹就必须得是你吗？哎呀呀，张张姐，父亲坐，父亲坐，父亲坐，坐坐坐，不笑啊？坐坐坐，袁弘好朋友，当然你看跟袁弘交朋友，我是图他的名气嘛？不是，哎，我显然是贪图胡歌的名气。这样以后介绍我就可以说袁弘的好友胡歌李诞啊，你看跟胡歌就你就产生联系，对不对？你说除了这种情况，我什么时候才能跟人家胡歌相提并论？难道要说娱乐圈里没有跟陈乔恩在一起的男艺人，有胡歌和李诞吗？啊，你我也，你也不能说我是胡说，对不对？我真没跟他在一起，我们就短信诈骗，纸片惨，纸片惨。朱孝天 ，F1 啊，流星花园当年红的时候，身边的女同学啊，全部是铅笔盒，全是 F4。你说一句他们不帅，还挨骂。当时我就发下毒誓，等到有一天我成功了，我就要当着他们四个的面说他们不帅。今天我发现呢，我这个梦想要实现，不能光靠我一个人的成功，还得依靠他们四个人里有人不成功。朱孝天，谢谢你。你不帅，他们三个还是很帅。啊，朱孝天《流星花园》之后呢，这个事业不是特别顺利，这个媒体就很无聊嘛，天天说人家绯闻啊，说人家胖，给朱孝天整的我看有点崩溃，真有点崩溃。自己在微博上说，不是别人说的，自己在微博上说，感觉自己好像一坨那个，就是，啊，散发着臭气。被苍蝇围绕着散不开，其实你即使真的是一坨那个啊，不想被苍蝇围呢，也是有办法的。朱孝天后来也找到了，啊，这个方法就是把自己从娱乐圈冲走了。哇，很有素质的男艺人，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。但咱们还是要承认，这个艺人啊，一辈子有一个经典的作品，观众就能记住吧。你提到朱孝天，你就能想到《流星花园》；提到陈乔恩，你就能想到《王子变青蛙》。提到侯佩岑，你就能想到双截棍。很奇怪，对不对？也不明白为什么，是吧？你看我们侯佩岑很有素质，虽然被开玩笑还那微笑，对不对？人家家教好，从小妈妈教，听妈妈的话。很有涵养，很有涵养，不生气，不生气，你看特别可爱。你看他出去上节目也是，逮谁夸谁，是吧？啊，特别喜欢你们节目，你好棒哦，你最棒，加油，爱你爱你。你们想不想看侯佩岑跟林志玲聊天？
啊，你最棒，你更棒，加油加油，你才加油，哎呀呀呀呀你。所以你看侯佩岑现在也是两个孩子的母亲了，刚刚生完孩子就出来工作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在襁褓中的孩子就继承了妈妈的这个优秀的基因，就鼓励他，是吧？妈妈你最棒，你出去工作吧，快走去走。啊，陈乔恩，偶像剧女王。我觉得我也不太看偶像剧，我就分析到底什么是偶像剧，怎么定义。想来想去啊，就偶像剧就是乍一看很弱智啊，仔细看呢更弱智，但是只要一旦被翻拍就不再弱智的这么一种剧，对不对？你看过各种版本的流星花园以后，你觉得原版的流星花园是艺术品，朱孝天非物质文化遗产。还有偶像剧女王合作过很多的这个啊一线男星，那自然合作的多，绯闻也多，对不对？传说中是什么那个霍建华大婚那天，陈乔恩深夜买醉，屁，对吧？这我也觉得媒体特别无聊，无聊。陈乔恩深夜买醉还需要理由吗？啊，你回去仔细查，张绍刚大婚那天，陈乔恩深夜买醉，对不对？你非要这么联系，你就什么新闻都连得上，是吧？池子吹笛子那天，陈乔恩深夜买醉，发现袁弘是《爱情公寓》电影版主演那天，陈乔恩深夜买醉；李诞深夜买醉那天，陈乔恩深夜买醉，对不对？最后这条反驳也是成立的啊！最后这条反驳也是成立的。我觉得媒体用词也特别过分，你说喝酒就喝酒，什么这深夜买醉？我们陈乔中午就不买醉了吗？开玩笑。但是舆论就是这样的啊，女的喝酒哎就有点负面，男的四十岁不结婚，嗯，很潇洒；女的四十岁不结婚啊，天天被人啊催啊问啊，对吧？所以在最后呢，其实跟乔恩姐说一句，到底啥时候结婚呢？谢谢大家，李诞。哎，对，有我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陈汉典。焦哥呢跟我算是好朋友，而且呢甚至也可以算是跟我一起这个共患难的老搭档。因为在康熙的那十年里面呢，S 姐上了台就骂我，下了台就骂她。你们可能不知道，焦哥他的人生阅历非常的丰富啊。焦哥出过15本书，每一本都不火。李诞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这意味着他把你的人生重复了15遍。大家都知道我很喜欢模仿，这些年也模仿过很多人。那刚刚在后台，池子就过来跟我说：“汉典哥，等一下你可以模仿一下我吗？”我跟他说，考验我的模仿能力可以，但是侮辱我的人格这就太过分了。这个韩乔生老师啊，今天也来到现场了。我非常仰慕韩老师，因为听说韩老师是内地元老级的足球解说啊。那他具体的岁数多少，其实我也不太清楚。不过有人告诉我，洋务运动就是韩老师解说的。那今天我也看到这个宁静姐坐在这边啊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宁静姐呢，她可是著名的性感女神，这个是我爸告诉我的。最后我来说说香姐好了，香姐是我非常敬佩的一位偶像，因为香姐在1997年到2004年间呢，曾经多次获选最受欢迎主持人，虽然现在比较少主持了，可是跟现在很多的主持人比起来，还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。更何况大家看一看香姐，她是不可能瘦死的。看了香姐参加的真人秀啊，真的觉得香姐是一位很能干又漂亮
有颜值有口才的一位女神，所以呢我就向上天祈祷，能不能也给我这一位呢这么样漂亮这么完美的老婆，就算剥夺我的一切，把我变得跟王岳伦一样什么都不会，我也愿意。同为快乐大本营的主持人，很多人会拿香姐跟谢娜来做比较，很多人就讲说他们两个究竟有什么地方是不一样的。经过我的分析，我研究了一下，他们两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香姐一天到晚只想两件事情，第一有没有节目做，第二爱买衣服。但谢娜就不一样了，谢娜可能也爱买衣服，但是谢娜从来不用想有没有节目做。最后要非常谢谢香姐邀请我来参加你的吐槽大会啊。那么我想可能香姐也是觉得大家同为失业的主持人，所以能帮一把就帮一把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陈汉典，谢谢。